车，这个门板会震动了，音响改了升级了 DSP， 整个音效整个提升，高中低音这个音乐整个都是分明的，层次感都出来了。现代新电动车，这个门板会震动了，音响改了升级了 DSP， 整个音效整个提升，高中低音这个音乐整个都是分明的，层次感都出来了。然后声音加大的时候，这个门板整个共振，这个震撼力很棒。我把声音开大一点，听听看。整个声音层次感都出来了，这个音质。那我们现在来听听那个比较轻松一点、简单的音乐。If I should stay, I would only be in your way. So I'll go, but I know I'll think of you every step of the way. And memories, that is all I'm taking with me. So goodbye, please don't